菲律宾台湾同乡会在巴塞市举办庆祝成立十周年纪念暨第十一、十二届干部就职典礼，由驻菲代表林松焕担任监事员，侨委会副委员长田秋瑾担任主宾，新届的会长吴国桢从代理会长张环成的手中接过印信，象征全力推动会务的决心。菲律宾台湾同乡会在金海湾海鲜餐厅举行庆祝成立十周年纪念暨第十一、十二届会长监事长就职典礼。首先，大家齐唱国歌，为典礼拉开序幕。包括侨务委员黄世摩、王家鹏、菲律宾台湾同乡会创会会长谢世英、永远名誉会长高世成等人都到场见证。大会主席由代理会长张环成担任，监事员为驻菲代表林松焕。正在菲律宾访问的侨委会副委员长田秋瑾则受邀担任主宾。我们非常感谢台湾同乡会在成立十年以来对政府、对驻菲律宾代表处有许多的支持，碰到有许多关键的时刻，菲律宾台湾同乡会都是提供了坚定的支持与后盾。我们要预祝台湾同乡会新任的干部们在未来的任期之内呢会务顺利成功。侨委会委员长吴欣欣透过祝贺影片向同乡会表达祝福，侨务委员黄世摩则向大家恭读总统蔡英文和立法院长苏嘉全的贺函。服从本会之决议案，服从本会之决议案。接着，林松焕代表为同乡会新届干部监事，并监督新旧会长交接。新届会长吴国桢从代理会长张环成手中接过印信，正式接任第十一、十二届会长。菲律宾同乡会有今天的发展局面，并缔造了最有实力、最有活力、最有效率的海外社团形象。当然要感谢我们的创会会长谢世英谢会长、永远名誉会长高世成高会长、林伯阳会长及秘书长蔡子富及全体李建士十年来的努力，长期对本会的牺牲奉献。政府能够帮忙大家的虽然非常有限，但是大家事业有成以后都回头关心台湾、关心中华民国，我觉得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感谢。那我相信台湾中华民国我们国内海外大家心手相连一定可以为我们的国家走出一条活路，为台湾带来更光明的希望，让我们为成为这个世界正向的力量。吴国桢会长赠送感谢状给卸任干部，感谢他们对同乡会的贡献。菲律宾台湾同乡会成立于2006年11月24日，宗旨是联络乡亲情谊，并加强与他国同乡会的联系。最后，众人举杯敬酒，并合影留念，预祝同乡会会务欣欣向荣。台湾宏观电视王永兴，菲律宾巴塞市采访报道。